我们的梦想不高大，但是鲜活剔透，需要的就是一个小小的舞台。我就想上这个话剧。开始。既然决定了，那就应该全力以赴做到极致。继续。我跟您的功力差的不是一星半点，我也不是不努力啊，老师。如果你来，代价是把这个戏给毁了，那上台干嘛？因为老师让我看到了我跟好演员之间的差距，我想请你给我时间跟你一起学习进步。其实学表演啊，就是一场苦修行。今天的陈宁，是为了明天走得更远。起来，周扬，我必须得站起来。咆哮吧！一起咆哮的时候了、啊。你要不亲手毁掉你的前程，你都难受是不是？松阳是非常有潜质的演员，急功近利的把它榨干了，从本质上可毁了他了。谁都会离开这个世界，最重要的是我们是否留下了我们自己真真正正创造出来的价值。对不起少爷，您那叫过家家。你当着那么多人的面开始羞辱我。好，有了说辞。不到最后一刻，永远不是结局。我们的梦想不高大，但是鲜活剔透，需要的就是一个小小的舞台。我就想上这个话剧。开始。既然决定了，那就应该全力以赴做到极致。继续。我跟您的功力差的不是一星半点，我也不是不努力啊，老师。如果你来，代价是把这个戏给毁了，那上台干嘛？因为老师让我看到了我跟好演员之间的差距，我想请你给我时间跟你一起学习进步。其实学表演啊，就是一场苦修行。今天的陈宁，是为了明天走得更远。起来，周扬，我必须得站起来。咆哮吧！一起咆哮的时候了、啊。你要不亲手毁掉你的前程，你都难受是不是？松阳是非常有潜质的演员，急功近利的把它榨干了，从本质上可毁了他了。谁都会离开这个世界，最重要的是我们是否留下了我们自己真真正正创造出来的价值。对不起少爷，您那叫过家家。你当着那么多人的面开始羞辱我。好，有了说辞。